还给你。妈。好的。给小朋友听话啊。你是传说，而我是什么？想不通自己的疑惑，你怎么会爱上我？爱有1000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，上辈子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1000万种变化，我不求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不急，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记。李先生，放好了。不知道是我有恋母情节呢，还是某些人的资质有限呢？我就让你恶心死！你头还又高了，头阳你变姥姥了。耶！哎，有那么好笑吗？你穿的也不怎么样啊，一看就是暴发户的暴发儿子，而且还是那种很 low 的。OK， 反正我现在又不是冯峰，我是李太太。我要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，你李欢就是这样的品味。准备好了吗？耶 Let's go！ 嗨起来！哎，我和你们说一说，每天早上8点前呢，必须来学校；中午12点钟集体午餐，下午1点钟集体睡午觉1小时。哎，想要上厕所呢，必须要举手，离开座位前也是哈。下午4点放学。哎呀，这和从来有什么区别嘛？是谁发明的学校？好，李小朋友的教室到了。怎么了？刚才还好好的呢。这和这些小男孩根本就不是同一层次，为什么要一起上学呢？哎呀，我不要！你们别跑！慢点！哎呀，磕着了怎么办？哎呀，你贺宇，别小跑了，拦住他。熊孩子，你看，一个个的。你们要知道，李小朋友评估的结果，他就是一个学习有障碍的孩子。本来像我们这样的精英名校是不会收他的，但考虑到李先生对本学校有慷慨捐助，所以我们就破例收这名小朋友做编外。7岁的孩子去小班，是不是有点不太合适？不要小看这小班的同学，他们要比李小朋友强上很多倍，而且他们的家长也都是社会精英。如果让他们知道我们招了李小朋友这样的孩子，
一定会不满，而且投诉。但是恕我冒昧说一句，二位身为李小朋友的父母，不能将学习的责任全部都推给学校，这家庭的教育也是很重要的。我想问一句，平时都是谁来负责教育孩子的？怎么会是我？和他朝夕相处的人是你才对。他不听我的，只听你的，你有责任好好跟他说。他不听你的，你就该找找是什么原因嘛。那是因为你只认钱，只知道做生意，根本就没有用心对待他。他缺乏爱才会这样的。你说我，他每次去等一个人，不是吃就是玩，全是你惯的好不好？废话，来饭店不吃饭要干嘛？你不要把账都算在我身上。够了！我现在终于明白李小朋友不正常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有你们这样的家长。坐下。我忍你很久了，你是为人师表吗？再说了，我们元宵哪里不正常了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你跟他完全不是一个等次辈分的。还有，他古文一流，3岁能写古诗，5岁精通摔跤、骑射、投壶、七巧板、孔明锁，不是懂什么英文才叫精英，崇洋媚外。我儿子怎么可能在你这个师资素质低下、对中国文化一窍不通的幼儿园学习呢？时间长会变成脑残。我要换学校，我一定要换。这种烂学校，绝对不能让元宵来。不知所谓，简直浪费我的钱。元宵，这不适合你，刚才我们错怪你了。走，我们回家。哎呀，这不要走，这要留下来，哪儿都不去。你们不要拦着我。哼。这小子是被惯坏了。你爱波斯美人，这点他也遗传了。不愧是小公狗的后代啊！你嘟嘟囔囔说些什么呢你？哎呀，父皇，求求你了，你就让我来这儿吧，我突然爱上了这里。啊？哎，你去。去哪儿？跟校长道歉。为什么是我？我不要！女人跟女人同声同气，好说话，快去！我不！校长，校长，校长，对不起，我没吃药。我峰峰绝对是疯了，我怎么能答应你来这儿呢？还穿的是老女人的衣服，被人指着鼻子骂，我反过来还得跟人家道歉。我不干了，我要罢工！好啊，反正老师也说了，家长会没有多少次，我也来不了多少次。再加上你又那么那个，哪个？我可以选别人呢，六儿、静静。实在不行，我让叶波扮成女人再来一次呗。要是有人问，我就说我离婚、结婚、离婚，我搞基，我再结婚。男人嘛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你就直接说2奶、3奶、4奶，男人嘛，没什么大不了。太好了，你终于肯罢工了，这样对小朋友也好啊。有那么多的奶，我无所谓啊。你就是利用我跟元宵的感情，你不仁，我也不义。我们2个从此就是演戏的关系。我跟你有关系吗？别忘了，你这身道具很贵的，脱。